我是圆圈圈，你们也可以亲切的叫我圆圆。今天的天气可真好呀！我要出门去吃肯爷爷的圣诞桶。这个桶我前2年就已经被种草了，今年终于想起来，哎，我也可以去拍一期。我自己提前好几天就订好了。走！我真的好馋它那个蛋糕呀！哎呀，我感觉自己又工伤了呢。嘿。短发大家看的还习惯吗？哎，这个小考拉也好可爱哟。这是啥呀？它的桶居然有这么大一个，但我一个人就用不上了。如果是过节的话，放家里可能还挺好看的吧。啊，冬天喝冰的还是格外的爽呢。现在吃这个上面有海苔肉松碎的炸鸡。哦，妈妈呀！他们家这个新品我还是第一次吃。咬了第一口，感觉它就是原来的那个辣腿的味道，还没吃到海苔吧。有点像蘸了一个奶香芝士酱那种。我感觉结合起来有一丢丢奇怪，咸甜，然后回甜。没有直接吃它原来这个腿好吃，真的。哎呀，海苔肉松还是乖乖的跟甜品做搭档吧，救命啊！这好像是热辣脆骨鸡。我还以为里面没的骨头。这还是好吃的，它的皮儿特别的酥，表面上像裹了像薯条渣渣一样那种口感。这是一个翅中。我好喜欢它的脆皮，真的好香酥。来拆蛋糕啦！哇，感觉现在感觉自己像端着一盆土一样。哇！哦啊！我的妈呀！它翻到我身上了！哎呀，救命！哎，快点！我的衣服不能浪费，这一块也要吃掉。哇塞！咦，它为什么不流出来？哎，为什么我看别人的都可以流出来？好多层丰富的味道，我光这样数啊，颜色1、2、3、4，这样看着都有4、5层了，感觉。不会觉得腻，不会觉得厚重。蛋糕体是湿软润的，不会像说单吃奥利奥那样的甜。下面来吃汉堡吧，刚配了蛋糕的套餐，咸甜搭配就很棒，有没有？咸甜永动机。
经典款，好吃。你们喜欢吃汉堡里面的生菜不？我觉得面包配肉饼、菜和酱缺一不可，就结合到一起是最好吃的。哇，你们想不想吃？我直接把套餐里面的鸡米花加上来吃吧。这就是传说中的叠叠乐吗？吃起来真的很快乐。到底怎么样可以吃汉堡的时候吃的优雅一点呢？还有一个鸡肉卷，我从小就特别喜欢吃它的鸡肉卷，但是我一直不是很爱薯条，也不爱番茄酱，不知道为什么。你们知道我为什么开头要说可以亲切的叫我圆圆而不是圈圈吗？因为我的本名里面只有圆字没有圈字，然后跟某电音大神撞名了，就是这样子的。所以你叫我圆圆，我就会觉得亲切一点；叫圈圈呢，哎，也不是不可以。因为之前老是有人把我的名字记成吃货圆圆圆、吃货圈圆圆、吃货圆什么圈圆，反正就不是圆圈圈。很多小伙伴搜我的名字的时候就搜不到我，不行不行。所以大家一定要记住圆圈圈，但是你要叫我圆圆，好不好？这个酱真的就是灵魂，就是那种你吃北京烤鸭的时候蘸的那个酱超好吃。再加几个鸡米花，好，这个表卷不下了，哇！这可乐喝的我有点冷啊。最后一口小蛋糕。因为我觉得这个桶性价比还是很高的，但是这期视频发出来的时候应该已经圣诞过后了，给大家看看解解馋就好。